今天过来拆个日立的贴花机，马上要过年了，最后一单活了，干完了收拾收拾，准备过年。这个是个日立的定频空调，冬天强制收服，5匹的定频单风机的，和大3匹的外机大小差不多。停一个，关机在外边关就行了。哎，压力保护了吧？刚一转停了。拨码收服。这个有压力开关吗？啊，有压力开关。有压力开关，高压保护了。你把那泄阀一关，高压保护了，不用带电重启一下，没有个延时。好，运转了。哎，这个单风机的风扇风力很大呀。哎，看不看？对不对？它里边是个插座的。定时灯闪，谢谢。要不你那个管什么都给弄到正常，弄到正常，然后现在也正常，你先看见。让他开一下试试哈。空调啊，收服还收不了了，压缩机转个几十秒就停了，整个外机全停了。再等一会儿看看，又开始运转了。又停了，就这么邪乎。外机电源绿灯正常亮，外机又运转了，过一会儿看看能不能停吧。这会儿咋不停了呢？这会儿还好了呢，哈哈！我操，转了3次，转一会儿停，转一会儿停。奇了怪了啊！转了半天没毛病了，我靠，奇了怪！转了3下，外机正常运转了。原来他妈转个几秒钟，整个停止，也不报故障啊。这个带压力开关的，收服的快，慢了容易压力保护。收完服以后直接拨动拨码器，外机停止。当初在日立上班的时候，US 系列，我看 US 系列是什么系列啊？定频。淘汰机型了，不过定频耐用啊。这个空调有个6、7年了，就是不坏，就是耐用啊。